臭好爽！转5圈，我以为转3圈呢。秘书，今天我截图截对了，秘书。现在刚才我就一个人去向领导把那一个人给他回关了，然后给他置下顶，给这个哥们来个惊喜，哥们儿，泰式瓷套装。秘书要你命啊！不是泰式瓷的。重大套装，6000块了已经，又要送1万了啊！重大套装。我一个都没有啊，2套我一个都没有。来，我来撞吧，你别撞。哥们全要，不可取啊，不可取，全要。OK， 这是你雅典娜的梦想，知道吧？冲完这你们怎么回事？这是5虎一叫喊3个。兄弟们，这哥们儿看我领导菜量就3个，他一定会给我格局的，他一定会给我格局的，兄弟们，放心吧。这3个领导菜量，我该怎么办啊？CP75特加激昂霸王枪。我操，你这次又要升600级赏金了。哥们儿，一会儿转完了跟着格局，哥们儿，你这不格局我没法做圆梦，没法直播了，今天。OK， 给你格局。王怒炫技皮肤，我操！我操！哥们儿，你这刺激了！2000级，8个68，我操！但是呢，重大套装出来了，2000级，重大套装出来了，相当于是重大套装，激昂霸王枪啥的都出来了。王者之怒炫金皮肤，哥们儿有王怒吗？有，漂亮！我操！哎呦，阿公啊，你昨天大补1万是第2个活，今天大补1万是第1个活，我操！这他妈给我喘气儿的机会都不给我呀！哥们儿，哪个不要了？先格局一个，然后直接上吧。你上来吧，你格局哥们儿。偷的那个霸王枪不要了。激昂霸王枪不要了。不是哥们儿，那不水路的活吗？其他的都对我有格局不格局，哥们儿飞机不管上面。你这怎么整？哥们儿昨天刚赔了，今天还得赔吧？咋赔就管，这不干完得了呗？我怎么干完了？我干完就下播了，这今天。哥们格局哥们儿，你这不全赚的？这刚开播领导还没怎么推，哥们儿。折现折多少？领到多少了？哥们儿，现在8个菜量。那给他8000呗。8个菜量给8000啊！你不可能给人家8块呀，哥们儿，你是想要装备还是想要米？想要米咱就谈米，别他妈不说话。米吧，想要米，想要米你直接说，你自己说你想要多少钱？5Q 行不行？哥们儿，我给他说，哥们儿，一个网影现金2000级，800个赏金灵币，相当于能给你拿下啥呀？激昂霸王枪侧重大套装或者泰式瓷套装的任意一个套装，激昂霸王枪是绝对能拿下来的，就相当于你现在折现的黄金最多是折就是泰式瓷套装和王怒炫金的皮肤。好了，能折多少？哥们儿，有2个法，一是你现在折，我给你发过去；二是哥们儿，你等浩哥先去圆梦皮的幸运星，先把铃铛推上去，再给你能高折点。哥们儿，就我 TM 现在铃铛这些，哥们儿，我怎么给你加呀，哥们儿？那就全充吧，反正我也喜欢那个装备的。你说多少钱，哥们儿？充值5K 我就走，5K 走，上面充值才6K。充值才6K 吗？那就折半吧，3Q。哥们儿，我跟你说个最终价啊，你可以往上抬2Q，你自己看着来，哥们儿。那就2666，可不可以？可以的话我就走。我操了这！
完了，我也玩 CF 了，我操，我都快传奇了。哥们儿，他不是说2666的事儿，我赚了5圈，这些东西你们说让我怎么办？我气死我了呀！啊，你不愿意要米吗，哥们儿？就这样，开播8分钟送你2299。多少？看不到这里。2299，开播8分钟。 2299， 2300，但是为了99好看一点。 2400我就走，再让一步2400。我开播12分钟，我给你个2299，我还不行啊，哥们儿。 2400啦，浩哥不差了100块啊。对你来说就是毛毛雨啊。免得阴沟里放长了，给他2400走吧。上来开播就给你。我告诉你们，过去了，浩哥。风云莫测啊，小心下雨。 你说这刚开播，你说后面的剧情咋整的？后面再来个大扑咋办啊？那这个他反悔了选手，你咋办呀？实在不行，你先上号看看我的号码。我不上号哥，他上啥号呀？我操，这幸运星对的呀！开播给一个幸运星2400块钱。哥们儿后台蓝色码，发过来蓝色收款码。后台 OK， OK，发收款码吧，哥们儿。